不是叫你，我是手很强打到你。第一次你打到我，因为平时你都打不到我，我通常这样子你都攻不到我，你们讲。啊，幸福要自己去闯的一首歌，希望大家在来您的这个新一年金龙年，大家能够隆重发财啊，隆重好大事来啊，来隆重红包奖啊，谢谢，感恩感恩。谢谢大哥，谢谢你，感恩感恩。祝大家最重要就是要身体健康，然后呢，天天开心，然后想什么呢，全部的好事都会来到大家的身边。这个就是迎春花，这就是迎春花。哦，我长这样大才知道它叫迎春花，是真的哟。迎春花人家唱了，我们没有办法唱，就跟大家来介绍啊，迎春花有黄色的，有红色的，粉红色的，嗯、有红的呗。嗯我看来看去都这两个色罢了。你觉得它是红的、啊，就红的；你觉得它是粉红色，它就是粉红色的。是的，其实有花哈，人家说啊，花是很这个娇艳的。其实女生、男生都需要有花。嗯，我怎么花都、啊、出来的，还不会只叫花，还不会塑胶花，塑胶是金贵啊，那不会金花，那个五钱花，哎、好不好？什么花点缀一下。最重要的是我种了花之后，我每天有钱花。你不要、你种了花，你是花痴的花。来。唱了一首幸福要自己闯，希望大家能够幸福快乐。所谓的幸福就是他要健康、家里面的每一位都安康。对，啊、你出来无烦恼，什么拢会好。对，知无、出来无烦恼，你修心修好事情，嘴讲到不派不要紧的啦。因为我每天都有讲台语。人生是这样子的，大家一定要想好的，往好的方面去想，所有的好运气就会围绕在你身边，什么东西都是福袋子，对吧？ 要是你悲观的话，那你就觉得哎，那先别弄修不。亏呀，这样就不对了。我们要往好的方面想。对对，我们想不开不要紧，卖看不开，看不开等的，哎，看不开是不要紧，你看它开就吃辣了，那是叫拍照。啊，做人平平啊，快乐就好。来，再来一首好听歌。今年龙年一定会好过，你相信的有 ，You believe, you get it, you don't believe, 哎，我说中国好。不然如果你跟我阿摩呢？哎，你新加坡人。Speak the Chinese and English, no problem, okay? Okay, you happy. This year, coming year, everybody good. Yeah, okay, go. 三分地子的自由七分的好